话是在马太福音20章14节，在新约圣经32页。由我来读给大家听。马太福音22章14节。因为被召的人多，选上的人少。因为被召的人多，选上的人少。这是我们今天恭读神的话。信息，今日的信息题目是被召的人多，选上的人少。恭请有说弟兄传讲神的话。祝传道、一方传道、主内长辈、各位弟兄姐妹们平安！感谢主秋高气爽，我们又来到阳明山这样风光明媚的地方。毕士大是神所拣选的神的家，我们何等的荣幸能够在这里一同同心合一的敬拜赞美神，我们将这荣耀归给神。今天要分享的信息是被召的人多，选上的人少。这一句圣经的话语在我的脑海里翻腾了很久，几个月来一直想跟大家分享，可是有时候思想起来，会不会分享的如果不够明白，很多人可能也听不懂。然后前几天上个礼拜在为这个礼拜准备的时候，我就另外准备了一个信息，查经查几天，结果神灵还是感动，回到这个信息上，我就顺服，感谢主。为什么被召的人多，选上的人少？当我信主的时候，读到马太福音的时候，我读到的时候，我也不是很明白。还有又读到马太福音说，很多人说主啊主啊，我们用你的名医病，用你的名赶鬼，用你的名服侍。那些人，他想讨主耶稣的喜欢。主耶稣怎么回答的？离开我吧，我不认识你。读到的时候也是很惊讶，感谢主，我就不断的去查经，不断的去在有机会跟属灵的长辈聆听他们信息的时候，去努力的求圣灵来教导我。感谢神，10几年下来。不敢说全然了解，但是我很尽心的这一次将这有关被召的人多，选上人少的神要带给我们的真理和话语，帮大家来做一个整理，来跟大家分享。因为我明白了，我们基督徒有得救的基督徒，有得胜不是成圣的基督徒。圣经有应许我们，心里相信，口里承认，就必得救，因为那是恩典，那是神的恩典在罗马书上讲得清清楚楚。我们只要相信，心里承认耶稣是我们的救主，我们就得救了，我们就得救了。然后呢，主的宝血洗净我们的罪，我们就得到赦罪之恩。为什么？旧事已过，我们是新的因为我们的罪深，主的宝血洗净了，他在十字架上成就了这样的救恩。然后呢，在约翰福音也告诉我们，神要赐给我们永远的生命。什么是永远的生命呢？我们知道，神创世的时候，我们始祖亚当，人类的始祖亚当夏娃犯罪了，神的灵就离开了人类。其实，在神的眼里，我们是死的，因为没有灵嘛，不能跟神交通。感谢主，主耶稣为我们打开了一条道路。让我们能够因着信他、接受他为救主的时候，神的灵就要再充满我们，我们就重生了。然后重生的意思就是神的灵要跟我们同在，就永远的生命，永远的生命。这是都是得救的基督，这些是神的恩典，神白白的赐给我们，愿意寻求他的。我们是白白的得，
我们白白的得，有没有？我们大家这里大部分都几乎全部都是受洗的基督徒，不是这样吗？我们以前在属世界拜偶像败坏的这个非常的坏陷在罪恶中还不自知，然后被蒙神的恩召这个神的光照，神拯救了我们的时候，我们刹那不就得着了神的祝福？记得我相信每位弟兄姐妹在受洗的那天都很喜乐，为什么？我们神的恩典赐给我们他赦免了我们的罪，他赐给我们一个永远的生命，感谢主那但是这是神的恩召，是他的恩赐，我们成为得救的基督徒，但是我们要成圣要成为神所喜悦的，因为圣经告诉我们，我们得救以后，我们就成为神的殿，神要住在我们里面圣经也告诉我们，人非圣洁不能见神。我们信主，我们要有一个决心，就像福音书罗马书告诉我们，保罗教导我们在场上要赛跑。我们看最近这个田径比赛，世界杯田径赛，那么多人在跑，最后这个冠军只有一个这个亚军只有一个，季军只有一个，得奖的只有这3个，其他人都没有。这是一个很好的比喻。我们在生命的道路上，就是要这样的奔跑，要得奖赏，我们得救了以后，如果仍然在罪中乐有今世的思虑钱财的迷惑，还有一些私欲的引诱，陷入了罪中，这些都是罪，魔鬼撒旦的手段，没有全心全人的信靠神，我们就很容易停滞不前所谓停滞不前，是因为我们成为神的殿，当我们犯罪了以后，魔鬼撒旦欺骗我们犯罪了以后，我们会把圣灵挤到一边去，然后就很容易走偏了道路。所以主耶稣在教导我们，他在圣经里面他说我们得救之道很简单，几章章节讲清楚了。成圣之道厚的一本新约包含旧约也有，就叫我们怎么样要得胜要成圣。你看他借由这个种子的比喻借由种子的比喻，不是撒种的出去，那是主耶稣撒种，有的落在路旁飞鸟来的时机有的落在岩石上土浅，根一发是太阳一照，根基不深就死了。还有的是种子落到荆棘离棘里面被挤住了，虽然长出来，可是被荆棘离棘挤住了，就像这样说，一切处世的思虑一些这个罪恶的诱惑爱主的心就不完全。还有的就是那个种子落在好土里的，发芽茁壮，有10倍、30倍、100倍的成为神所喜悦。主耶稣都用很浅显的比喻来教导我们那现在有很多得救的基督徒落在那个荆棘里，又想去追求主，又蛮喜欢世界的花世界、酒色财气那些的迷惑里面，你就被挤住，你就不会结果子。看主耶稣讲得很清楚只有好土里的会结果子不是说你信主你挤在那里会结果子，结不了果子，因为你自己的罪都还没有对。其实是因为圣经神主耶稣很浅显的就在教导他的门徒，包含我们是不是神的门徒神的儿女？当然在教导我们，所以我们要听到有实道，都是很简单的道理，主耶稣也教导他的门徒要进窄门走小路。为什么要进窄门走小路呢？为什么？因为属世界花世界的道路太宽广了，林森南北路，那个酒醉金迷的地方这个忠孝东路市政府那个权力的地方，总统府立法院都是罪恶的。
大家经历过的，在座有各行各业的弟兄姊妹，去仔细去思考神的真理，你就明白了。感谢主，神就会光照我们，就明白了为什么神要我们进窄门，走窄路。神要我们单一的处置他。你想靠自己，你在那些环境里面不可能的。我曾经在立法院工作过，那立法委员跑来找国防部长说：“部长，对不起，等一下咨询的时候，我会用很多不好的言语来咨询你，因为我要讲给我的选民看。”他为了选票，都在作假，为了自己的面子，那不是自意骄傲，神所不喜悦的，就是这样。所以你看，全世界的国家都不管民主制度的国家、专制的国家，政治都是混乱的。我们本来以前说美国很好，可是美国因着偏离了很多的道路，现在你看，竟然奥巴马总统也让他下笔行政命令，让不同意同性恋的州都要同意。他能够说他是基督徒吗？圣经上面讲的清清楚楚，尤其这有关同性恋的事，从创世纪就开始了，非常严重的罪。神造人造男造女，有他神的美好的旨意一开始神就教导我们，那是很严重的罪。牧师师母都曾经跟大家分享，其实听到的时候我们心里我们不能做什么，我们只有我们自己努力前跑，因为救恩是属于神的，是我们自己，是我们自己，看我们自己要不要得着。所以主耶稣在圣经里面那么多的教导，还有那个撒玛利亚的妇人的神的章节，不胜枚举。我们要去读它，要去听到以后要去行出来，还有那个西裔的妇人被抓到，这些以色列法利赛要试探耶稣，主耶稣最后说什么？你们没有罪的人可以拿石头打他，都没有爱心，结果没有一个人打他。主耶稣问那妇人说：“没有人打你吗？”他说没有。主耶稣又说：“那你走吧，我也不定你的罪。”神赦罪，他有赦罪之恩，他赦免了。但是后面有一句才是这整个比喻教导的最重要，不要再犯罪。我们认罪，神就赦免罪。所以，当我们蒙神的恩召的时候，我们得救的时候，得着这儿女的名分的时候，我们就应该要很努力的去奔跑，要能够得胜，能够成圣。其实圣经教导我们，并不可能。看我们的信心跟决心。第一个，我们要不要敬畏神、亲近神，让圣灵内住，我们跟神的生命连接在一起。这在新约福音里面书里面，罗马书、哥林多前书讲了很多。因为敬畏神的人，他才会顺服神，才会依靠神。圣经告诉我们，敬畏耶和华的，什么好处都不缺，因为他只有耶稣。当我们会敬畏神，你就会每天想到神的真理的教导，你会每天读经祷告，寻求他求神的带领。当我们的这样子敬畏在神的面前的时候，我们的生命就不断的改变，圣灵就会内住。我们不是神的殿吗？如果圣灵不内住的话，你怎么行得出来呢？当圣灵越来越充满，越警醒你的时候，不是说我们就成圣了，他会警醒我们，我们的脚步会谨慎。一看，有的朋友说，今天晚上我们去地下舞厅跳舞，你想，不错我有空我也想去但是我不会对不起我太太，去跳几次舞有什么关系？可是你跟神的生命好的话，接下来圣灵就会在里面警醒，那是罪恶之地，你受不了诱惑，你的脚就受不了。但是你没有圣灵内住的人，你就走去了，因为魔鬼撒旦欺骗你，你就相信你还给自己找一套理由。不要对不起我太太，有什么不能做？魔鬼撒旦的邪灵是很可怕的，他用百般的方式来见缝插针。所以我们一定要敬畏神，要被圣灵充满，圣灵内住，我们就能跟神连接。
神就不断的更新我们的生命，然后要学保罗，丢弃万事，看作粪，为要得着主耶稣基督为至。为什么？万事就是属世界的事，名利跟我没有关系，跟我没有关系，那些败坏身体的那种情欲跟我没有关系，我只注目在救主耶稣基督的身上，不建议人只有耶稣。其实保罗就是教导我们全心全人的靠神。基督徒一样要工作，一样要在社会上生存，那是圣经里面清楚的教导。神没有让我们信主以后，我们这群人来到第四大门一关过我们的，不是的，那绝对不是神的真理。神是要我们生命改变，向他，然后去传福音，带领更多的人归向他。我们就这个整个的宇宙是神创造的，世界在运转也是神掌权。主要我们走进世界，走进这个社会去传扬福音。但是你如果不圣洁，受不了诱惑，你怎么能传福音呢？说不定的福音没有传，你自己先摔一个大跟头。所以我们一定要不建议人只有读书。你是学生，好好的读书凡是这个圣经教导的，做个好孩子，孝敬父母有爱弟兄姐妹，好好的读书能够帮助别人，神要我们爱别人，就去行出来，你一定会经历神的带领和丰盛。我曾经记得我们三一堂经历过一次，我有很深很深的圣灵给我的领受。杨杰今年毕业了，我在前几个礼拜去碰到他，杨杰你是不是4年级？他说我毕业了，他好高兴时间过得真快。他在大一的时候是得了急性败血症。急性败血症各位知道吗？是很危险的，任何医院接到一定先送给你一张好单子，他没有把握帮你做，他一定跟家长说这是病危，先送你一张病危通知，然后告诉你多困难，急性败血症。感谢主，三一堂是一个被神的爱所充满的家。他说会众们、弟兄姐妹们、牧师师母、传道们带着大家，还有不管东岛师岛的为他祷告。那第一个礼拜，我看到了大家的关心造成的忧心，造成的忧虑，尤其他的父母亲都非常的忧虑，而是神行了奇妙的工作。他很快的出加护病房了，连医生都不晓得怎么回到普通病房。有一天，牧师在祷告会的时候，他在分享牧师跟杨杰的母亲在回到普通病房的时候去探望杨杰，那时候他母亲非常的担心。结果杨杰小姊妹讲了一句话：“这不是神的旨意吗？”你知道那个牧师在分享的那个话，圣灵像打雷一样打到我的生命。整个教会也因着杨杰这句话，突然将忧虑抛弃，喜乐。然后杨杰医生说不可能，然后叫休养多久，结果他2个月后来参加聚会祷告，让我们看见一个小小的杨杰，在我们眼中20岁的杨杰，他能够讲出被圣灵所充满的这样的依靠神的话，我们还有什么好害怕的？杨杰都做得到，还有那么大的信心，这句话不是一个20岁不信主的人绝对讲不出来的。我们愿不愿意看万事不忿，为要得着主耶稣的旨，交给神生命气息在乎神。当你注目在神的时候，神的身上的时候，神必然要赐给你真正的平安。圣经怎么说？主耶稣说：“我知道你们在世上有苦难，但是你们可以放心，我已经胜过了世界。”是弟兄姐妹，你们有真平安吗？如果没有的话，要回到神的面前，求神光照我们，还有什么担心害怕的没有交给神？所以，我们要丢弃万事，为得着主耶稣的旨，就是不建议人只有不许。然后我们要舍己背起自己的十字架，跟随主，跟
跟在主。我们没有资格立十字架，只有主耶稣有资格立十字架，所以要背起自己的十字架，不是那救整个人类救恩的十字架。什么意思？就是我们生命改变，让我们的旧造的生命跟主耶稣一起在十字架上弃绝了，丢掉了。神赐给我们一个重生的生命，我们要接受主耶稣在我们里面。有没有一条诗歌也是圣经的经文？现在活着不再是我们，乃是主耶稣基督在我们里面活着，让主耶稣在我们生命里掌权，然后我们舍己，就是生命改变了，跟从主。一个生命没有改变的人，不可能跟从主。你的眼目还在世界，所以其实得救以后，神要我们最大的，要我们最重要的是，就是改变像他，活出主耶稣基督的生命来。那我们三一堂的传道人苦口婆心讲的，每次的信息、祷告会的信息，不断的在讲怎么样成为一位神所喜悦的基督徒。所以我们一定要生命改变，舍己就是生命改变，旧造的生命气让圣灵充满，主耶稣在我们生命里掌权，引领我们走义路。所以我们是跟从他，我们跟在他的后面，所以要顺服，要依靠神。所以为什么牧师传道人教导我们，凡事祷告寻求神的旨意，不管你在干嘛，神都掌权，因为神说要为我们负责。不管你的工作、你的家庭、你在干嘛，当然要先求他的国、他的义。一个得胜的基督徒一定会是一个先求神的国、神的义的基督徒。这样的时候，你在任何的事上，你依靠神，神必为你开道路，而且要赐给你超过你的所求所想。感谢主，我信主，今年90年、91年，今年第14。我这2、3年经历过神很多无法诉说的他的祝福。他的祝福是什么？就是平安，不是要你中乐透，神不会让你中乐透感谢主，有点比较生活化的东西做比喻，可能大家更明白。神要我们不要侥幸不要爱人怎么可能要我们去炒股票买乐透？那是陷人入罪的东西，那是投机的东西。感谢主，当我们愿意这样的话，不用你说，你只要在祷告中，神都知道。有的时候没祷告，神也知道。昨天我跟怡文经历了一个那是非常小的次的能力，但是在我看来，对我来讲，我的领受就做得很大。昨天在家里，早上没事，我跟你说，我们去看一个老前辈，对我这一生很照顾的老人家住在银行。通常我每次要去看他，我会打电话给他，跟他在，然后说我们等一下来。可是我就没想要打电话，电话都拿起来，不要打，就放下来。我就打一个电话给我的以前我们的老同事，就问他，我说我们这位老前辈会不会在家？他们说应该会在家。就给你们说不要打电话，然后我们就计划好，因为也换衣服，我就去开车，我们准备去果菜市场买一点好的礼物。老人家80几岁的中秋月饼不合适。结果走到停车场，看到车子的时候，心里就，这个车子现在是我的大女儿开为主，然后再来就是以我开。我每次去开的时候，就是他们要我去保养的时候，然后就看到车子右后轮的气已经一半了，很多人也看不出来，因为我们对机械比较敏感。我们因着以前受战斗机飞行的训练的时候，我们到飞机前要先做飞机的四周的检查，那是为了安全，不是为什么。万一机工长的螺丝没给你上，飞上去那个包皮会飞掉，跑到发动机里面，你就得跳伞所以我们都养成了要做一个飞行前的检查，从飞机的外形到里面。所以我们开车也会自然有这个习惯。我每次走到我车前，一定会四周的看一下看，就算你被人家擦到，你也知道有人擦了你的车子停在路边轮胎，我一看轮胎气少了
将近1/3，右后就开车出来，就跟义文说：“赶快下来，带义文到了平台。”果然右后轮扎进去一个，不是钉子，一个玻璃纤维，它一个角度的问题插进，让它慢慢的漏气。我大女儿开车都是她上早班，早上3点、3、4点，还有他们而且我可以说现在在场很多开车没有这个习惯，会开以前会检查车子，只进去看会不会启动。如果说这个车子应该是不是昨天的，应该是前2天他有扎到的。如果说我昨天不去看这个有这个神感动我去看这个老前辈的话，这车子不动。隔天如果上早班，他开出去，在高速公路上一定别急。他技术好的话，靠边停来照顾救援；有技术不好的，可能要一翻车来，一翻车。我就带着很感恩的心，在车上就跟义工都是神，这真的是神的，我很清楚，因为本来没有这个事，神要我去开这个车。让我去处理这样的事情，更奇妙。到了林口，老人家不在，看到没有？我就更感谢主，把东西放到他们有看顾，东西也送到，就是让我更清楚。如果事先打电话没打通，我也不会去开这个车的。跟大家做这么小的分享，还有比这更大的，但是我想用生活化一点，我们不要求什么。当我们愿意寻求主的时候，他就看顾你。当我们跟在主的后面的时候，主会负责的。他会他知道我们的难处，魔鬼撒旦想要有什么诡计的时候，我们是一个依靠神的生命的时候，他就站在我们前。感谢主啊！所以我们一定要改变，跟随主。神圣经上教导我们，他不喜悦我们，不要我们做的，我们都不要做。努力胜不过的时候，不求主帮助你。主耶稣像一个父亲说：“主耶稣，我信，但我信心不足，你帮助我。”一样啊，我现在也经常有时候会主耶稣，你帮助我啊。我们不是说成圣，我们每一个人在没见主面都要很努力的去靠神去跟，感谢神。然后呢？我们忘记背后，努力前面向着标杆子，是吕望牧师上个礼拜的信息，我们就把它连起。什么是得救的基督徒？什么是得胜的基督徒？什么叫忘记背后？你以前种种不堪，神早就赦免，去想他干什么？努力前面神要我们努力什么？改变向他，跟随他，向着标杆子跑。你愿意这样，你更清楚。神都为你开好道路，就有与主连结的生命。然后，为什么被召的人多，选上的人少？神为什么要这样讲？因为主耶稣基督再来的时候要审判，而且审判是从神的家起手。在彼得前书4章17节，清清楚楚的讲的，主耶稣在裂天而降的时候。在审判台前要从基督的家起手，他是审判基督，就有99%，剩下一定会成就，因为主耶稣是全能的神，创造的主，他说的都算。我很喜欢用2个圣经上的故事跟没有信主的朋友问的时候，我就告诉他，主耶稣在世跟门徒讲，那个圣殿将来1块石头都不会叠在1块石头上。我第1次、第2次、第3次读到的时候，在头2年，我还也是不相信了，不是不相信了，里面都会一串问号，这么厉害，1块石头不会叠在1块石头上。现在长城，你看有没有多少石头叠在石头上？你看很多古迹，玛雅文化，这个那个叫什么？中美洲、南美洲的人都没不见了，民族，可是石头有没有叠在石头上？主耶稣跟门徒讲完70年后，1块石头都没有叠在石头上。现在看的圣殿是重造的，所罗巴伯跟他们后面的重新建造的，不是所罗门造的。为什么？大家读所罗门列王记的时候，所罗门造的时候，把圣殿里面通内殿里面都铺了金箔、金币，
罗马太子攻破耶路撒冷的时候要钱啊，他不要石头，所有石头用烧的比较快。你想想看啊，一个石头上你砍上那个金币的话，你去抠半天，还有被卡在里面。这个他们罗马人就把所有的石头拆下来，用火烧，烧完以后金子预热嘛，就留下来，把金子都拿走了，所以一块石头都没有留在一块石头上。我以前拜佛道，没有看过任何的经典这样子。主耶稣亲自讲，这等于是主耶稣亲自见证。各位还有什么不相信？救主耶稣是全能的神，独一的神。那个拜偶像的邪灵，他也不敢这样子预言，邪灵也不敢预言，因为他不是造物主，他有些能力，但是他不能够做这样的预言。感谢神，因为时间关系，另外一个就不说了，每次都欲罢不能啊。感谢主，所以我们主耶稣在临的时候，要从基督的家起手，大家一定要珍惜。在圣经里面，哥林多前书第3章、哥林多后书都告诉我们，得胜的要得赏赐。得胜的是什么？在圣经里讲，就是工程存得住的，意思就是我们在主耶稣面前站立得住。审判的时候，打开，书卷打开，5万教你这一生都很惊喜，因为神赦免我们的罪。然后我们犯罪，我们认罪，他也赦免，很努力的去奔跑。神是信实公义的。好，你得胜了，要得荣耀冠冕为赏赐，在千年国要跟他作王，做大王做小王，不是我们说了算，是耶稣说了算，但是一定有这样的一个审判。然后后来失败的工程就被烧毁，就是我们这一生的果效，没有果效，要受亏损，自己却要得救，因为我们都是得救的基督，那是神的应许，永远的生命是神的应许。但是呢，像从火里经过一样，主耶稣在审判的时候，如果没有在审判台前没有通过的基督，要经过火一般的事，大家去查经，留一个伏笔给大家去查，火一般的试验是什么？就是因为鼎为炼金，什么炉为炼银，鼎为炼银，炉为炼金。任何东西好东西要炼出来都要经过火。那神的火的事的在教育都会去查经。神有给我们应许永远的生命，自己要得救，是一信主，这个就是应许就在，就是在千年国的时候，你没有赏赐。要再教，要等到1000年，再1000年，像现在1天1秒的时间过去，新的神的国降临的时候，就千年国以后，要成为跟神在一起，那是神的应许。但是有亏损在哪里？去查经就明白，在这1000年，大家要珍惜，因为我经常现在想起10几岁的事情。打篮球打冠军19岁打个国军冠军，21岁打全国冠军。再一看，我现在64了，好像昨天。神应许我们人在肉体的生命有多，圣经讲得很清楚，强壮的70、80岁，现在就差不多人类的寿命，全世界那个平均寿命最长的是日本，大概79岁，男女加起来79岁，平均。我讲平均不是个人寿命，就是神的应许没有一样不成就，那是神的给人类的一个强壮的可以80、90岁。现在不是这样的，过了90岁以后都很难照顾老人家在的时候，但是呢，拿到是神的祝福。然后更奇妙的，人类过120岁几乎都要脱掉，为什么？因为摩西只活到120岁，在这个时代是最长寿的。全世界只要这个国家说，哎呀，这个国家发现一个人类长，都要活到121岁了，过
过2天新闻又说没了。这就是其实都在圣经，仔细去读查经，你会发现哇，怎么连这里都有，这个都会，神都已经在圣经里面告诉我们，求神光照，让我们成为那站立的主。因为恩召的人选上，恩召就是受洗。现在有很多教会不是吗？牧师有提醒大家，我相信很多弟兄姐妹也是，很多教会不读圣经，唱唱跳跳，唱诗歌，茶话会拍一拍。主耶稣再来的时候，各位自己去思想，站立得住吗？感谢神。所以为什么一直思想要感谢主神？既然圣灵感动，要跟大家分享，我就不能够去掩饰，信主有真正的平安，但这你要得着它，要努力的去得。那我们在世就有平安，邻里得是有这神我们有不犯罪的智，然后等候主的再来。所以那些敬虔得胜、成圣的基督徒，都是主啊，愿你的国降，你赶快来，赶快来。我们也见过在座的冯弟兄也跟我见过那个，我自己还见过我的同学，那个是被圣灵充满，对肉身的死亡没有任何的惧怕，因为他知道他的奔跑神已经在喜悦，而且他有个分享会，可以跟大家分享，大家去试一下。还有他神要来接他，感谢主，那种安稳平静，不是我们所能够想象的。做出的见证不能够自己讲，那我要去面对神，经过2次过得好同学，一个就是去年今年录的，去年那种比我们，你看起来比我们还死的那么重的病，这就是信心，因为他知道他在场上赛跑，他已经得着，他不怕惧怕这个肉体的事，因为他现在就跟神在一起。因为主列天而这样说，他一定跟神列天而讲，他有这样的应许，这样的把握。感谢主大家今天跟大家分享这是神的话大家可以回去查经在新约圣经里面，从约翰4福音书到罗马书、哥林多前书、希伯来书大家来回去读，你一定可以去读出圣灵要教导你更清楚。大家不要有那种好像觉得背到重担，没有。神说什么？将重担卸给神。所以我们要与主连结，其实神都把我们重担挪去，就挪去。所以为什么大家传道人告诉我们要靠主得胜，靠主喜乐，不是靠你刘德硕得胜，不是靠张星光得胜不是靠一方传道得胜，而是靠主的主。那是什么？是被圣灵充满内住的生命，是一个得胜的时候。主耶稣与我们在任何的环境中就坦然无惧。感谢神，我们来祷告。所以我们感谢赞美，谢谢主借用你的话语，你教导我们被造的人都选上的神的话语句句都是炼净。我们读圣经要读到被圣灵所充满。我们不要只拣选自己喜欢的圣经文，而是全部都要去领受，让我们能够领受你那从属天来的教导跟属天的带领，让我们每一个人都愿意要努力的奔跑，成为一个得胜的基督徒，被圣灵充满，与主连结，不介意人，只有耶稣，凡事寻求主的面跟在主的后面。谢谢你。今天当我们分享这样的真理的时候，主你就在弟兄姐妹的生命，将那福音，将那真理刻在我们的心板上，让我们全然的领受，让我们警醒在你的面前，与主连结，得着真正的自由，
真正的释放，任何环境都没有惧怕。因此，我主耶稣基督与我们同在。感谢赞美主，荣耀归给主。祷告祈求是奉靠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感谢神，将荣耀归给